咱们老百姓呀，果园大棚里挖沟施肥请人工太贵，不如看一下我身旁这台1.2型号的小挖机，价格不高，1个多就可以直接开回家。咱们这款车呢，做工也是非常的精细，像咱们这套管路啊，也是给大家去加装好的，包括说咱们的一个下挖深度可以达到1.7米，前方啊可以去更换多齿耙、草木抓、破碎锤等啊，都是可以去更换的。咱们的一个整机宽度是在一个93公分，可以轻松进出狭小空间去进行作业的，包括说室内破碎、室内拆除都是可以去进行作业的。咱们的发动机搭配的是品牌大马力的发动机，马力大，动力非常强。有对这款小挖机感兴趣的，可以关注我。